律规定，可能判无期或者死刑的犯人，必须要有律师。我们这派了一个法律援助，你先坐着。铁案，走流程，懂吧？到了庭上，他们问你话，你可以不答，我来答。要是判死刑，我就失望了。你回去想清楚吧。我们说这是打架，你也能说这是抢劫。为什么这种案子无罪的概率只有万分之四？这你应该清楚啊。秦雪月，你想死对吗？你还有什么事情是瞒着我的？我错了，你把一切都想得透透的。